你是谁？我是你们的妈妈。妈妈，我有妈妈呀。我是大自然妈妈，山河大地是我的孩子，日月星辰是我的孩子，可爱的你们也是我的孩子。大自然妈妈，您好。芬芳的花朵是你们的姐妹，奔跑的麋鹿，飞翔的雄鹰，遨游的海豚，都是你们的兄弟。山岩、草地、动物和人类都是一家人。谢谢您，大自然妈妈，我的生命来自您的养育，我要感恩您，我要爱护您。我们学校就在开展自然之子活动，我们开辟生态园，用自然农法耕种，做蚯蚓塔喂养蚯蚓。我们知道了，小草是大地妈妈的守护神。我们节约资源，让垃圾循环使用，这些活动可有趣了。我们爱您，亲爱的大自然妈妈。孩子们，你们太棒了。